众所周知，地球是太阳系的八大行星之一，也是目前宇宙中已知存在生命的唯一天体。它是包括人类在内的上百万种生物的家园。尽管人类已经在浩瀚的宇宙中发现了更多的星系星团，但是像太阳系这样的恒星系统至今没有发现第二个。因此有人说，我们的地球包括整个太阳系其实是被高度文明打造出来的。虽然这一说法听起来有些荒谬，但是我们不得不承认，太阳系真的很特别。本期视频我们一起走进宇宙中独一无二的太阳系。其实宇宙中像地球这般大小的类地行星有很多，但是能够孕育出生命的目前只发现这一颗。与其说地球能够孕育出生命纯属巧合，倒不如说整个太阳系都是专门为地球打造出来的温室港湾。看似一个平常的星系，实则每一个部分都像是精心设计的。毫不夸张地说，没有太阳系就不会有地球，更不会有人类文明。1755年，由康德最早提出了关于太阳形成的星云假说。大约在46亿年前，太阳在一个巨大的分子云的坍缩中形成了，那里布满了大量青海以及尘埃云。经过漫长的岁月，附近一颗超大质量的恒星寿终正寝，从而造成超新星大爆发。超新星大爆炸所释放出来的能量惊动了这片尘埃云，使其内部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大约10万年后，在重力与角动量的作用下，云层逐渐变平，而云层中间分子紧密的碰撞，在引力的作用下，云层开始向中心坍塌。伴随着巨大的能量点燃了足以燃烧100亿年的核聚变，如今太阳已经燃烧了46亿年，但它依旧在其主序星的壮年阶段，而太阳系的一切也都在太阳的引力作用下和行星之间相互引力的影响下达到了近乎完美的平衡。根据探测，我们得知太阳就位于银河系的分支旋臂猎户臂上。要知道，银河系的宜居带是距离银河系中心2万至2.9万光年的地方，而太阳正好离银河系中心有2.61万光年。如果拿银河系以北京市为参照物的话，那么太阳位于银河系的位置就相当于人类位于北京6到7环的样子。那里偏远安静，人烟稀少，没有雾霾，适合居住。如果距离太近，很可能会受到附近大量黑洞带来的各种致命影响。反之，如果位置太靠边的话，又会导致金属含量相对贫乏，这会导致太阳系中存在类地行星的概率大大降低。此外，虽然偌大宇宙中像太阳这般大小的恒星有很多，但是像它这样独立存在的恒星系却很少。大多恒星系统都是由双恒星或者是多颗恒星共同组成的。虽然由多颗恒星组成的星系可能会存在更多的行星，但是在如此复杂的恒星系统中，像地球这样的小行星很有可能会被直接甩出去，从而成为一颗流浪天体。太阳系在银河系中无疑是特殊的，但是对于太阳系来说，地球同样也是特殊的存在，它也恰好位于太阳系的宜居带。自从2006年冥王星被国际天文联合会开除行星名单之后，太阳系中目前有8大行星，而且这8颗行星中恰好分为4颗类地行星和4颗类木行星，气态巨行星。其中类地行星包括水星、金星、地球和火星，它们主要是由岩石组成，有实体表面，距离太阳更近，个头较小。而类木行星包括木星、土星、天王星以及海王星，它们的主要是由气体组成，没有实体表面，并且距离太阳较远，个头较大。而我们的地球所处的位置非常的优越，既不像水星和金星那样由于距离太阳太近所以温度极高，也不像天王星和海王星那里距离太阳较远异常寒冷不宜生存。此外，木星也是一个特殊的存在，木星的体积非常巨大，这在其他星系中是很少见的。而木星巨大的体积和引力正好有效地为其他类地行星提供了天然的保护屏障，阻挡了那些来自外太空的流浪天体的撞击。
这也为地球生命阻挡了许多浩劫。我们无法想象，如果没有木星，地球又会是怎样一番景象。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